接下来我们要进入新闻的现场，今天的这个关键词就是危险。首先看到这是一辆货车，由于在高速上超车而引发了车祸，货车司机因此付出了生命代价。前不久，在京沪高速江都段，一辆货车突然失控闯入对面车道，在撞上一辆槽罐车后起火，货车司机当场死亡，事故还造成6人受伤。那么，这辆货车为什么会突然失控闯入对面的车道呢？通过监控可以看到，货车原本由南向北正常行驶，可没想到行驶在货车右侧的黑色轿车突然并线，紧接着货车就出现失控，先是和右侧车辆发生碰撞，随后改变方向，一头冲进对面的车道，与正常行驶的槽罐车再次碰撞后，栽进公路旁的护坡中。目前事故具体原因还在调查中。